日前 Angelababy 出席活动，虽然有身孕，但 Baby 仍不改女汉子性格，脚踩细高跟，上下台阶无需他人搀扶，让人赞叹一点都不娇气。 Baby 虽然胆大，但也有心细的一面，活动中不时将手放在腹部安抚胎儿，怀孕的 Baby 身材依旧纤瘦。Baby 已怀有5个月的身孕，不过美美的 Baby 每次出行除了打扮的美美哒，还会巧妙的遮住孕肚。10月20号，有网友在微博晒出了黄晓明 Baby 的近照，其中一张两人坐在餐桌前都在低头玩手机，另外一张夫妻两人和粉丝合影比 V 卖萌， Baby 一脸素颜，身穿宽松长裙，大肚明显，气色看上去很好。还有一张 Baby 和黄晓明拉着手出门，十分恩爱， Baby 身穿一件宽松长裙，脸部明显圆润了不少，孕肚也能看出隆起得很明显了。大陆男星黄晓明2015年和 Angelababy 结婚，家庭生活十分幸福美满，日前刚宣布妻子怀孕好消息，聊到这个话题总是洋溢幸福笑容，掩藏不住即将当爸爸的喜悦。疼爱妻子的他日前表示自己非常期待小孩的到来，目前也已经减少工作量来陪伴家中的2个 baby。 黄晓明受访时也谦虚地称，我做的还不够，还有很多需要学习的地方。当他被问及对于2017年的愿景，他难掩脸上喜色，并坦言自己如今有了新期待，现在每天都会想象一家三口生活在一起的画面。